来到心灵咒语我的频道，我是星际律师和正品医师王丽慧。我们知道有一个名词叫做产后忧郁症，这个大家应该是耳熟能详的，而且呢，有这样的经历的人也非常多，所以它呢几乎是毫无疑问存在的一个病。但是呢，更年期忧郁症这样的词，各位可能就不一定熟悉了吧？究竟有没有更年期忧郁症这样一件事情呢？或者是呢，更年期是更年期，忧郁症是忧郁症？那我们先来探讨一下呢，真正的更年期是什么？它必须是要你呢停经整整12个月之后，我们才说你进入了更年期，也就是停经期。那如果你是时有月经时无月经，你的停经还没有真的停到12个月的时候呢，我们称之为是 perimenopausal， 就是叫做微绝经期，或者是我们可以说是呢更年期前期。那究竟在这一段时间啊，就是更年期或是更年期前期的时候，如果你发忧郁症呢，它到底啊跟你这个更年期的这些个荷尔蒙波动有没有关系呢？我们先来看一下约翰霍普金斯大学他们的一个说法。那我们介绍一下约翰霍普金斯大学。我们通常都知道呢，哈佛医学院是一个非常有名的医学院嘛。可是在我们医界里面呢，我们认为啊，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的医学院呢，甚至是更优于哈佛大学的医学院。那所以呢，今天呢，我们来看一下呢，这里面他们认为呢，更年期跟忧郁症到底这个之间的相关呢，可不可以讲成说呢，更年期忧郁症是确确实实存在的，也就是你在这个时间发的忧郁症呢，就是跟你更年期的荷尔蒙波动完完全全的相关。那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给我们的说法是说呢，控制月经周期的荷尔蒙它会影响到血清素。那么控制月经周期的荷尔蒙呢，就是雌激素跟黄体素。那么血清素呢，是你大脑里面一种会让你有幸福感的一种神经传导物质。那既然呢，雌激素跟黄体素会影响到你的血清素，当然呢，雌激素跟黄体素的波动就会影响到你的幸福感，也就是你的情绪度。那产后忧郁症当然也就是这样嘛，因为在产后的时候，你的荷尔蒙波动就影响到了你脑内的神经传导物质血清素，因此呢，就造成你那个时候呢，容易有忧郁症。那除了荷尔蒙的波动之外，当然也跟你更年期的时候是不是有特别刚好遭遇到一些不良的一个社会因素啊，比如说你离婚啊，然后你家庭不和啊，或者是说你的生活经验有没有特别不良的事情啊，就是说你可能刚好你的小孩子离家，你空巢期啊，或者是你的小孩子没有进入合适的大学啊，你很介意这件事情啊，当然跟这些也都会有关。但是呢，约翰霍普金斯大学认为啊，最重要相关的一件事情是呢，过往的忧郁症病史是你更年期的时候会不会遭遇忧郁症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决定因素。看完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的研究之后，我们再来看美国妇产科医学会他们的说法。他们认为呢，更年期前期你的情绪变化是真实存在的，就是你的 mood change。 在更年期前期的时候，因为受到荷尔蒙的影响，10个人里面会有4个人会发生类似像经前症候群这样的一个经验，包括呢，他们可能会感到烦躁、精力不足、流泪、喜怒无常，或者是注意力难以集中。并且呢，他也特别说，在更年期前期的时候，忧郁和焦虑都是非常常见的。很多的研究认为呢，在更年期的过渡期间，就是从更年期前期过渡到完全停经，这段时间的忧郁症风险是确实增加的。那么包括了会感到绝望，感觉无价值，感觉麻木不仁、冷漠，对正常的活动失去兴趣，或者是呢悲伤欲哭，动不动就很爱哭，看个连续剧、追个韩剧都在哭。那它这个呢是一个 review article。review article 的意思就是说呢，它汇整了目前它可以找得到的这些许许多多的研究资料，然后把它统整在一起做一个 review 这样。因为单独的一篇一篇呢的结论是这样，然后这个又是这样，然后不同的研究呢就不一样的结论，那我们需要有人把它整个汇整在一起。那这一篇报道它就汇整了22个研究，其中呢有8篇是横断面的研究，1篇呢是回溯性的世代研究，13篇呢是前瞻性的世代研究。那我们先解释一下什么叫做 cross-sectional study 横断面的研究。横断面的研究就是呢，在现在这个时间点切进去看呢1000个2000个人，然后他们呢有更年期的时候呢并发忧郁症的话呢，是不是跟他的饮食有关，跟他的生活有关，跟他的运动有关，跟他的种族有没有关系，跟他的职业有没有关系，跟他的健康状况有没有关系。那这样子的这个研究呢，我们叫做 cross-sectional study 横断面的研究。那这个有8篇。
那还有一篇呢是所谓的回溯性的世代研究。那世代研究的话，就是我们研究一代的人，比如说80年代的人、90年代的人2000年、千禧年年代的人，这一代的人，然后我们就跟着这一群人的足迹去研究一个蛮长的一段时间。那回溯性的话呢，就是我们选中了这个世代的人，比如说他是70年代的这一批人好了，那我们就去看他过往他的饮食习惯是什么样子，然后呢他过去的这个运动习惯是什么样子，然后他过去的生活形态是什么样子，然后呢他这个过去呢有没有这个抽烟喝酒啊，跟他现在有没有在更年期的时候发生忧郁症有没有关系。那再来的话呢，其中有13篇是前瞻性的世代研究，那也一样，就是呢这一群人比如说我们现在选了一个可能千禧年这一代的人，然后我们就开始跟着他们的足迹呢不断的去追踪现在是2023年嘛，然后我们找的是千禧年这一代出生的人嘛，那他们现在呢就大概就20出头岁，那我们就看着呢他从20出头岁变成30岁，变成40岁，变成50岁，到50岁停经的时候呢发生了什么事，所以是从现在就20岁就跟着他们往前推进，一直看到他们30年后会不会发出更年期忧郁症，那这叫做前瞻性的世代研究。那么现在整整22篇研究下来的话呢，各位觉得到底更年期忧郁症存不存在？存在。所以不是只有产后忧郁症这个词，事实上是有更年期忧郁症这个词。也就是说呢，更年期的时候如果发生忧郁症，不能够单独的认为它是更年期是更年期，忧郁症是忧郁症，你必须要把这两件事情放在一起看。那这个22篇整个这样研究下来呢，它呼应了刚刚这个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的这个说法，它确实呢，雌激素跟黄体素这两个性荷尔蒙就是跟停经有关的，那么它们确实会影响你的脑里面的这个血清素，那血清素就会影响你的幸福感，血清素呢被影响了之后呢，使你忧郁，但还不止。它呢，甚至会影响我们脑里面的一个神经传导物质，叫做 GABA， 就氨基丁酸。然后这个氨基丁酸呢不够的时候呢，你就容易就是感觉慌慌的，就是焦虑。那氨基丁酸如果够的话，你人比较镇静。所以这个22篇研究下来，他发现这个荷尔蒙的波动或者是说在更年期的时候荷尔蒙的降低它呢也影响了你的 GABA， 所以造成了你也很容易焦虑，就是你处于一种不安的一个状态。那这样看下来的话呢，整体来看他说荷尔蒙的降低当然是指的雌激素跟黄体素嘛它会造成你的脑受到影响，血清素跟 GABA 都被影响了，并且呢你的中枢神经系统也会呢因为你的荷尔蒙的降低产生了一些负面的一些影响，那这个呢就会造成你焦虑和忧郁，所以呢在更年期的时候忧郁跟焦虑是非常常见的。再加上因为荷尔蒙的降低，有潮热盗汗这些叫做 vasomotor 的这些个问题跑出来，这是这个血管动力学的这些问题跑出来，那这些潮热跟盗汗就使人不舒服嘛，所以也就影响你的情绪，忧郁跟焦虑。然后因为潮热盗汗使你的睡眠不好，那个睡眠不好的话也造成你的忧郁跟焦虑。那这个潮热盗汗、睡眠不好，还有这个荷尔蒙降低，影响到 GABA 跟血清素，这些全部都是你更年期的时候面对跟遭遇的问题。所以如果这样子看下来的话呢，确实是不是就是你更年期的时候的这个荷尔蒙的这个降低就连接到你的忧郁症是非常明显的嘛。那当然呢，在更年期的时候，我们也不能够说纯粹都是只有这个荷尔蒙降低造成你的忧郁症发作嘛。他也一样的提到了，就是如果你过往曾经有忧郁症的病史，也确实会在你的荷尔蒙降低的时候更容易的跑出忧郁症来。你在最近更年期的这个时候发生了一些不良因素婚姻失和失业儿子女儿不顺利让你忧心的这些事情，当然也是会造成你更年期的时候忧郁症，所以这个就未必见得是跟你的荷尔蒙有关嘛那还有一个就是呢，如果你对于更年期有负面的想法，比如说呢，你看到你妈妈，你看到你姐姐他们在更年期的时候都很痛苦很折磨很多的身心的不适那你对于更年期的到来是剉咧蛋的，那这一种的话呢，它也特别的会在更年期的时候发生忧郁症。那如果呢，有些人像我们临床上有些患者，他的妈妈更年期经过得非常好，
然后呢，他看到的这些女性的这些长辈啊，更年期也都经过得非常好，所以他个人就会觉得，更年期没有什么好担心的啊，不过就是该停就停嘛，月经该停就停这样。他没有这些负面的想法，这种人呢，他们比较大可能是他在更年期的过渡的时候呢，他会比较顺利，所以这跟自己的这个信念有一定的关系。那这个报道呢，他也讲到说呢，其实更年期前期的时候啊，忧郁症可能啊比更年期还要更严重，也就是你月经正在乱，还没有完全停，没有停满12个月的那一段期间呢，反而可能是你更煎熬的时候，那个时候的忧郁症呢更明显。来看完了人家整理了22篇的研究报道之后，我们就是来到这样的一个阶段，就是说，那么更年期忧郁症的治疗怎么样处理呢？第一线用药，我们遇到忧郁症当然是给他抗忧郁药嘛。可是呢，这一篇报道他也讲，他说呢，这个时候我们给抗忧郁药通常效果有限。那这个的话呢，是不是就是需要很多的身心科的医师呢，一同的来对这样的事情有理解？当你接收到这个更年期的妇女时候，他们来告诉你了许许多多的一个症状，你一判断你就知道它是忧郁症，你会不会建议他做荷尔蒙补充呢？那这个22篇的统整报道啊，它就是讲这个时候的荷尔蒙的介入呢，荷尔蒙补充疗法被认为呢是有积极的帮助的，而且越来越被接受，不是只有用抗忧郁药，在更年期荷尔蒙这件事情上面呢，我们是需要加入荷尔蒙的补充治疗。那大家最怕的就是呢，荷尔蒙补充可能会产生癌症。那这个的话，我们下一期会跟各位解释哦。就是到现在还在谈论说，2002年跟2003年的时候呢，连续的2篇发表用荷尔蒙补充会造成癌症的这一件事情呢，已经是一个20年前的迷思了。其实现在有许多新的报道都已经出来了。那大家要知道，就是医学它是一直不断的在进步的嘛。我们现在用的荷尔蒙补充疗法的东西，跟当年2002年、2003年的时候那个研究所用的那个东西完全不一样。那个时候用的那些东西是指那个东西可能会造成危险，不是指所有的荷尔蒙补充的这些东西都会造成危险。也就是说，有不一样的药，有不一样的产品啊，它会有不一样的效果啊。那在我们下次再跟各位更加详细的介绍。那么今天就是跟各位讲，除了产后忧郁症之外呢，其实有所谓的更年期忧郁症。那么不管是所有更年期的妇女本身，或者是呢家属本身，或者是呢专门治疗忧郁症的医师本身，都要去了解这样的现象，然后在必要的时候对这些更年期忧郁症的人呢，给予抗忧郁药之外，再加上荷尔蒙补充来帮助他们能够呢经过的再更好一点。谢谢各位。